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这一个小时的这个数据的判读啦哈，然后也看一下相关的自杀防治策略应用还有实施。那其实自杀防治的业务其实可以说是就是包山包海了哈，其实有很多，所以我们可能当中只能罗列目前有在进行的一些重要的事项哈。那这些资料主要的来源就是全国自杀防治中心，还有台大精神部的廖世仁主任，以及台大工会张淑森老师。好，那今天大纲主要四个部分，第一是前言哈，我们看一些比较轻松的议题，然后再慢慢进入哈台湾自杀问题的现况。那接下来就会看到自杀防治策略的应用实施以及近期的挑战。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开始进入一些相关的议题哈。那这个是WHO 哈在10天之前所公布的这个 COVID 的地图啦哈。那我们都知道台湾哈其实相对哈其实防疫做得真的很不错。那目前为止哈其实世界上已经高达4000多万的确诊案例，那因此致死的人数呢则高达120万哈。远远10天而已啦哈，这个数据已经就是往前跑了不少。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张地图上哈，有一些额外的触目惊心的哈。包含说像美国哈，还有像南美的巴西，以及亚洲的印度哈，都是这个案例啊、死亡人数啊比较高的。可是呢，也有一些相对哈，跟台湾一样哈，比较可以幸免于难的地方，包含这个是蒙古，还有这个格陵兰。好，那看着这个图哈，我们就接下来看，这个是2017年哈，这个世界标准化的自杀地图了哈。我们可以看得到，刚刚这格陵兰哈。格外的清新，可是在这边显得格外的暗淡哈。这似乎告诉我们说，在这样的一个遥远的地方，人与人的距离很远哈，因为关系疏远，似乎他们的存在感因此降低了哈。等我们也会看到一些相关的数据。那相对来讲哈，这个蒙古哈似乎也是这样，也是相对哈自杀盛行率相对高的地方。可是一定都是跟这个 COVID 负相关吗？好像也不那么一定啊哈。譬如说印度哈，印度它是灾情严重，但是它的这个自杀死亡率哈却也不低。好，那如我们所知哈，过去这10年来，每年哈世界有80万人哈因自杀而身亡哈，那每40秒呢？就有一个人因自杀而离开这个世界。那以2017年的标准自杀率来说，哈，最高的国家呢是非洲南部的这个赖索托，哈。那事实上，在上一张图中，哈，没有跟大家提到，它也是这个 COVID 疫情相对来讲，哈，低很多的地方，哈。所以看起来人际疏离呢，跟这个自杀，哈，似乎有一些些相关，则又跟 COVID 有点负相关，然后，那最高的独立行政区呢，则如我们所看到，哈，是丹麦的格陵兰。那如果我们套用这个地图来看一下哈，那格陵兰哈，事实上它是目前这个世界上标准化自杀死亡率最高的地方，每年的这个标准化自杀死亡率呢，高达10万分之50左右哈。好消息是说，它在过去的50年当中哈，其实还是缓步在下降当中。那至于赖索托呢，则在过去的10年哈，似乎慢慢的哈，经历了高点，也慢慢在往下降，而台湾呢，位置在这儿。那我们都习惯跟我们东亚国家哈做一些比较哈，那我们来看一下，上面是刚刚看到的格陵兰哈，那这边是赖索托，接下来我们看到哈，我们熟悉的亚洲国家，包含说南韩哈，南韩在2017年呢，大概的话死亡率是全世界第13左右哈，那接下来看到的是日本，那日本再往下呢，看到就是台湾以及最近我们关系很密切的美国哈。那世界的平均自杀死亡率呢，大概是10万分之10.5左右，哈，10.5。那台湾的这个相邻的国家新加坡呢，则比远远比世界的标准哈又更来得低。所以这张图告诉我们说哈，似乎看起来这个经济发展率啊、成长率啊哈，和自杀死亡率不一定是呈现很明确的一个相关性。好，那接下来我们回到我们本土的一些资料，来看一下台湾自杀问题的现况哈。那这边的图呢，是呈现到去年哈108年为止了哈。一如我们所知，虽然去年总体的自杀死亡人数比起前年少了一位，但是呢，标准化自杀死亡率反而比前年呢要多了10万分之0.1哈，成为10万分之12.6。那我们知道单一年可能会有一些变动因子啦哈，或许是出于几率，不一定就很明确显示说它在上升。但是如果我们看每3年的这个移动平均呢，那它相对哈可以带给我们更大的一个信赖哈，信赖度。那我们看一下
可以看得出来哈，在过去的这5年当中哈，台湾的这个标准自杀死亡率的3年的平均值哈，确实是一年一年哈，逐步的在浮升当中哈。从2014年的3年平均值12.0哈，已经跃升到去年的12.5哈。如果我们从不同人口学资料来看哈，性别的部分哈。如我们所知哈，男性大概都是女性的标准自杀死亡率2倍左右哈，而12.6呢，则是去年的这个总体的标准自杀死亡率。那接下来我们是从年龄层哈来进行区分。那我们知道这个所谓的标准化自杀死亡率，它是用 WHO 哈2000年的标准人口来定义的。所以说，我们从年龄层去做区分的话呢，它就没有所谓的标准化哈，它单单就是看在这个年龄层当中，一年当中有多少人因为自杀而身亡，然后除以那个年龄层的族群人口数。那去年108年哈，我们可以看得到哈，在我们以往所最关切的老年的人部分哈，很不错，自杀的初死亡率哈，还是持续在下降当中的。而在这个壮年的部分哈，也比前年要来得低一些些。而在这个中年人的部分哈，也还是比前年来的下降。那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去年的整体的标准自杀死亡率相对还会上升呢？我们可以看到哈，主要是来自于这个15到24岁哈青少年以及这个青年哈人口的自杀死亡率上升所致。好，那讲到这边我们就来看一下哈，这个大概是3年半之前哈台湾的性别人口年龄结构图哈。那以往我们学社会啊学地理哈，就会知道说一个国家的标准人口最好是呈现这样的纺锤状哈，那代表说这个国家的生产力旺盛，代表说它的这个依赖人口相对低啦哈。我们看到确实是这样哈，老年人还有幼年人口相对是占比较少数的。但是呢，如果我们去乘以刚刚所看到的每一个年龄层的自杀初死亡率哈，就有一个触目惊心的数字，原来是这样哈，左边的这个蓝色哈是每个年龄层的所谓的初死亡率哈，我们可以看得到，随着年龄增加哈，初死亡率确实是不断的继续在往上攀升哈。那相对哈，很可能在80岁以上哈，真的就是否极泰来了哈，大家真的开始想通想开哈，开始有一点点稍微往下的趋势。但是呢，如果我们乘以刚刚的纺锤状的人口数，我们会发现说，自杀死亡者哈最多的其实反而是我们的青壮年了哈，主要就是红色的长条状这个地区哈。它占了我们的每年的死亡人口大约有50%左右。好，那这个数据哈，如果跟世界卫生组织公布的平均值来看啊，其实是相近的。那事实上我们会想说，哎呀，这个资料有点旧诶，2012年。事实上，在过去10年当中哈，世界卫生组织的这个资料都是相近的。我们可以看得到哈，如果我们用美金哈这个所谓的平均 GDP 来做区分，以前2年来讲哈，平均的年GDP 哈，如果个人是在15,000美金以上，就可以算是高所得国家。高所得国家哈，因为自杀而身亡的人数哈，大概就如哈我们刚刚所看到的，最主要哈，反而都是以青壮年为主哈。那相对来讲，青少年啊，还是老人啊，确实还是我们着重的议题，没有错。可是 majority 确实哈，在做我们哈每天为了这个餐哈，为了孩子啊，为了家庭哈，奔波劳碌的我们哈，反而是相对的高危险的族群哈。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我们再从另外一个向度哈来看一下这个标准化自杀死亡率，它是看所谓的死因哈。那这个绿色的部分呢是窒息哈或者上吊，那红色的部分呢是使用譬如烧炭哈还是汽车废气这样方式哈。那在过去的几年当中，看起来哈。烧炭的部分哈，得到了好的一个控制哈，它的这个数据哈，没有再很明显的在往上增加哈，虽然没有往下降，不过相对来说哈，上吊身亡的人数哈，看起来却是逐年在攀升的哈，因为这边是标准化死亡率，好，所以它就意味着哈，就是在过去的每一年度当中呢，每10万人口哈，到底有多少人年呢，是因为这个方式而离开我们台湾？那第三呢，在去年哈。应该说，前年107年开始哈，我们的这个 paraquat 哈开始被管制嘛哈，107年它开始被限制进口哈，限制包装还有运输，然后今年开始呢，则是被限制使用。那确实可以看到，以往哈这个固体或液体的中毒造成的这个死亡哈，确实都是排第三，但在前2年哦，很显著的开始往下降，但是哈却。
也提醒我们哈，其他的部分还是我们要再多加留意。譬如说，去年和前年这第三哈，就是由高处跳下自杀以及自伤哈，而第四第五呢，则是所谓的溺水身亡哈。那接下来我们看了数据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哈，自杀防治的策略应用还有实施哈。那在2005年哈，美国这个《JAMA》这个杂志哈，它有这篇所谓的 meta-analysis 的研究哈，它比较具体的罗列出哈，自杀有一些远端因子，也有一些近端因子，好，相对呢也有所谓的保护因子，而在远端的因子的部分呢，它可以分成个人的危险因子，还有家庭危险因子哈。那近端因子呢，主要是一些压力事件，不管是失落、丧亲、创伤，好，或者是媒体的传播哈，还有模仿效应。而在这个支持系统啊，保护因子的部分哈，支持系统，像我们在座哈，很多都是专业体系的工作人员哈。那当然，每一个人他的家庭亲友，或者像慈济啊、慈亲啊等等的民间社团，都是重要的支持体系。那一个人保护因子包含他的家庭凝聚力啊、宗教信仰啊、人格特质，以及他过去所习得的因应策略等等都是哈。那2014年呢，事实上 WHO 哈也从世界各地的资料做汇整哈。从不同的层次去把刚刚的概念进一步给含化了更多的理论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从个人的层次哈，有这些所罗列的危险因子哈，包含说过去的自杀意念、心理疾病、酒精、药物滥用、工作、财务损失、没有希望、慢性疾病、自杀遗嘱以及基因还有生理因素。而在个人层次之上的人际关系呢，则包含说隔离感，以及缺乏社会支持，譬如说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个格陵兰地广人稀，那它的自杀死亡率在过去50年当中都是世界最高的地区。那在人际冲突啊、不和啊，以及这个损失也是。那人际之上呢，到了社区的层次比如说灾害、战争还有文化的寒化，还有断层压力、歧视、创伤、虐待等等，也都是自杀的危险因子。再往上一个层次呢，则是社会层次好比说我们很在意的自杀方式取得的管道，以及媒体的报道是否适当。再来则是求助的行为是不是会被污名化然后再往上到国家层级像我们的健康系统是不是会让大家很容易的可以得到相关的照护？这些都是自杀相关的危险因子。那相对来讲，依照这个公共卫生所谓的三段五级的概念我们就因此具体区分成全面性策略、选择性策略以及指标性策略。那这边呢是我们的全国自杀防治中心目前有积极在推动的首先看到这个指标性策略的部分主要是针对自杀企图者，还有这个自杀身亡者的家属的追踪关怀处遇。那在选择性策略的部分呢，则是我们要去找到一些高危险群，然后去进行这个治疗以及处遇啦，那在全面性的策略呢，主要是针对整个社会整个台湾的社会，那包含说这个安心专线还是我们去观察媒体去劝导他某一些不当的报道，也或者刚刚所提到107年开始禁止进口 Paraquat，那今年开始禁用确实也收效良好。那再来跟民众做一些相关的教育宣导，譬如说，焦虑症是什么？失眠该怎么处理？忧郁又是怎么回事？其实如果民众习得的这些健康势能更多，那他就比较不会畏惧求医，也比较多一些可以帮助自己的管道。那再者是对于烧炭、农药、杀死后自杀以及高楼坠下等等的自杀防治，也都是中心在工作的重点。所以刚刚三张 slide 如果我们比较简化的来看这是我们中心常会运用的资料就是我们会分成指标性策略针对高风险个人，选择性策略针对特定族群以及一般大众三个部分。那在这个高危险族群的部分最主要就是目前在过去15年当中呢，我们的这个自杀关怀通报体系运作良好那么自杀的关怀访视员呢，不断的在学习精进去提供这些自杀企图者更好的心理支持，还有更好的资源转介。而对于这些自杀死亡者他们的亲友所谓的自杀遗嘱呢，则进行这样的一些哀伤辅导的历程，去减少他们未来也因为类似的原因而离开世界的风险。那为什么我们要选择这样的族群当做我们工作的重点？事实上过去一再有很多的论文告诉我们这一篇论文是这样它呢当中有引用一个文献做成一个表格那它把所有世界上相关研究所有的族群归纳在一起，
如果一个人一辈子因为自杀身亡的几率呢是0.72%，这是归纳出来的，我们把它当作一，就是标准化的死亡比，如果当作是一，那谁具有怎么样的特质的人，我们可以预测他未来具有最高的自杀死亡的可能性，就如这边所看到的，紫色的这个横条，先前有自杀企图者，他们是相对最危险的，如刚刚所看到的，一个人一辈子，如果因为自杀而死亡的风险是0.72%，那他们是27.5%啦，那如果说跟标准的这个人口来比起来，大概是一般人口的38倍，将近40倍左右。那底下呢所罗列的，则是许多的身心精神科的疾患，等会我们会再细看相关的内容。好，那所以我们针对这样的最高危险群，去进行这个积极的通报，还有关怀处遇啦，那在过去的15年当中，很好的消息，很好的现象是，我们的通报比，不断的在增加当中，也就是说，有更多的自杀企图者，被通报到我们的关怀体系当中，让大家有更多的机会可以去进行这个心理支持，还有资源转介。那如果按台湾，流行病学的抽样调查，推定的完整通报比，所以完整通报比是说，一旦有人他做了任何的举动来尝试自杀，通通被通报到这个体系当中去，除以当年度真的应该说反过来当年度真的因为自杀而死亡的人去除以所有的自杀企图者对，应该是刚刚报告的，应该是15倍左右14到15倍，也就是说每一个自杀身亡者之后可能有15件左右的这个自杀企图啦哈。那在108年的时候呢，这个通报的这个自杀企图者有35,324人了，所以如果按照这样的一个通报比，还有这个我们推估最完整的食物来说，很可能如果我们做到100%的通报，那我们每一年被通报的这个自杀企图者大概会是7万人次左右。好，那在过去的几年当中呢，通报的单位他们的大概分布比例是这样。那这个天蓝色的部分主要就是医疗院所，那这个粉红色的部分呢，主要就是警消单位。我们可以看到警消单位的比重不断在增加，而医疗院所相对通报比例不断的在减小，那对应刚刚所看到通报的人次逐渐在增加当中，这就代表说事实上各个单位各司其责越来越能够参与到这样的一个体系。那接下来看到这个是卫生局所，而再往后看到这个比较偏有一点蓝紫色的部分，则是我们的教育单位了，教育单位在过去的3年当中，通报这个学生的自杀企图的这个人次，也逐渐在上升当中，好，那我们就接下来看一下，那一旦被通报，我们开始进行工作，有什么数据可以给我们回馈呢？在过去的这5年当中，我们所记录到是这样，一旦他被进入这个通报体系关怀了之后呢，他在30天内还有一定的比例可能会在自杀，而到了90天左右，这样的比例会在几乎翻倍了，而在1年左右，如果我们去追踪，这样的资讯又会比3个月的时候再来的翻倍。也就是说，随着时间的过去，这样的一个自杀企图者他还是有再自杀的可能，而且在1年之内看起来这个风险都还持续的在增加当中。不过相对来讲，有一个很重要的好消息是跟我们讲说，相对在自杀死亡人数呢，在过去这再往前的5年的追踪当中，看起来是逐渐随着我们各位的工作是在下降当中，也因此呢，在自杀死亡率也是逐步的在下降，好比以2017年来讲呢，是1.8%。好，那这是中心在先前投稿在这个世界著名的精神医学期刊上面的资讯，他告诉我们说，有接受过关怀访视的呢，相较于没有接受过的人来讲，他未来再自杀企图行为很显著的减少一半，而再自杀死亡率呢，则很显著的降低至少1/3。所以看起来这样的系统确实是有它的成效在，也因此在这个 Lancet Psychiatry 它也是精神科一个排行在第3的一个好的一个期刊了，那它的被引用率很高，在2016年它发表了一个自杀防治策略再访，就是它重新荟萃分析了10年的资料。那台湾这样的一个成绩，
发表的这篇 paper 也被引用到这篇荟萃分析当中哈，这告诉我们说，一旦人哈他因为想不开而有这个自杀企图被通报到我们的关怀体系当中，那么去做这个关怀访视了哈，那可以预防他未来的自杀哈，这证据等级至少有到二 B 哈，也就是所谓的族群追踪研究哈 cohort study。那相对来讲哈，我们再来看一下，每年自杀身亡的人当中到底有多少人哈？是曾经被我们关怀过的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是108年的数据哈，算是相当新的一个资料。自杀死亡者先前哈有接受关怀的比例大概是这样哈，男性呢哈，这是全国的资料哦，大概是21%，女性呢大概36%，总和大概是26.6%哈。那接下来我们来对应哈不同的行政区，如果对应到新北市哈。新北市大概是28%左右，好，那如果我们对应到高雄市呢，大概29%左右。那如果对应到苗栗哈，苗栗我们知道，相对哈，北边是比较靠新竹科学园区哈，但是大部分呢，则是所谓的滨海或者是山区哈，比较像是农村啊、渔村的地方，则是24.8%。我们看得出来哈，跟都会哈、大都会区并没有太明显的差别。那现在看到的是基隆哈。基隆我们知道以前是港都啦哈，那它的比例呢大概是29%。那接下来看的是新竹啦哈，新竹以客家族群哈为主要的这个县市哈，那它大概是25%。那接下来看的是嘉义市哈，是24%。所以我们看到一些大都会区，还有一些农业县市哈，或者是说这个特殊的，譬如说靠海哈这个海港城市。看起来哈，生前有接受这个关怀访视追踪的比例哦，其实都很相近，没有明显的城乡差距。但是这个数目哈，也回馈给我们什么？告诉我们说哈，大概有75%哦，自杀身亡者他在生前哈都没有被追踪，没有被通报，没有被访视过哈。所以呢，过去中心哈有汇整了这个图哈，我们来看一下哈。如果自杀死亡者哈是这个大圆饼啊哈，而自杀企图者是这个蓝色的圆饼哈，数据告诉我们说哈，自杀身亡者当中哈，每4个人当中有一个过去曾经有自杀，而且被通报、被追踪、被关怀，但是呢，这四个当中有3个哈，他第一次被我们的系统给查知哈，譬如说这个司法官相验啊、检察官相验啊哈，还是这个警消到他家去，就已发现他已经哈自杀身亡了哈。那这告诉我们说哈，我们虽然在自杀企图的这个体系哈做了很多的努力，但是呢，目前台湾却有3/4哈自杀身亡者哈却不曾接受我们这个体系的施力过哈。那相对来讲，哪边还是我们可以着力的地方哈？于是我们就看到左边这个区块哈，情绪障碍这个区块。那世界以及台湾的研究告诉我们说哈，有情绪障碍哈，不管是忧郁症、躁郁症哈。他们最终一生当中哈，大概有15%啊，会死于自杀。好，那在自杀身亡者当中呢，如果去做这个死前的所谓的心理解剖研究哈，则发现哈，他们当中哈，大概有一半哈，甚至高达70%呢，有情绪障碍。如果简略的来讲哈，可以这么讲，自杀身亡者哈，他在生前那一段时间呢哈，至少哈2个就有一个符合忧郁发作的诊断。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个类比图啦哈，对我们一般医师来讲是这样哈，一个人哈，如果他曾经中风过哈，我们就要根据他中风的原因去控制血压。那如果说他是所谓的动脉粥状硬化造成的中风哈，我们则要给他抗血小板剂哈，去预防他的这个动脉硬化哈持续的栓塞起来。那有一个比例的人，则是因为心脏自己产生的血栓打到我们的脑部造成中风，这样的人我们则要给他吃抗凝血剂哈。但相对来讲，更重要的是哈，对那些没有中风过的人呢哈，如果我们已经知道他有一些所谓的危险因子哈，譬如说他本来就有3高，包含高血压、高血脂、糖尿病，那这时候我们就要治疗。而在还没有得到这3高之前呢，我们一般族群哈，不管是生病还是没有生病，我们一般族群可以做的则是哈，多运动啊，均衡饮食，少抽烟哈。好，如果我们把过去5年当中，哈，台湾的第四大死因中风，哈，大概做这样的区分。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11大的死因自杀，哈，我们又可以怎么做，哈？好，我们首先看到，哈，这边的初级跟次级，哈，不是公共卫生3段5级的那个初级次级。他意思是说，哈，已经自杀过的，我怎么预防他
真的又自杀哈。那不曾发生过的，我又该怎么预防哈？那目前哈是这样，我们曾经有这样的企图者哈，那我们就会根据他的状况进入关怀通报嘛哈。那有忧郁的人呢，我们希望给他好的抗郁治疗，不管是药物，不管是心理治疗或者家庭治疗或者夫妻治疗。那有急性压力反应的呢，我们希望给他好的资源转介哈，譬如说啊，欠卡债啊，欠赌债啊哈，我们希望给他一个好的一个法律或者银行的諮商协询哈，给他好的帮忙。那在身体疾患部分呢，只是给他好的疼痛治疗。那相对来讲哈，还没有发生的那一大个族群哈，我们该怎么做呢哈？基本上是这样，类似上面的观念，如果他已经很明确得到一些很可能导致他未来一辈子有高达15倍甚至20倍的机会自杀的疾病，我们当然就要赶快好好的开始治疗，包含说忧郁症啊，好物质成瘾啊，思觉失调等等的。好，那但我们也很希望在还没有这些状况发生之前，我们平常社会我们的这个社群就是健康的，我们可以多运动啊，去去除儿虐啊，反霸凌啊，压力管理啊，人际训练哈，这当然是我们不管是健康亚健康还是生命族群都希望多做的。那如果说我们回到刚所看到的每4个自杀死亡者当中就有3个哦，第一次被系统察觉就已经自杀身亡，我们该做什么我们就要找到这些危险族群，趁早开始去治疗他们。好，所以因此我们就要看我们要进行这个选择性策略去发现那些高危险族群，早一点给他们治疗和处遇了。所以同样回到这个表我们刚刚有看到，如果一个人一辈子因为自杀而身亡的风险我们当作一，那之前有自杀过他的风险高达38倍。那其他呢，其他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这个人有忧郁症 Major Depression， 那他风险高达20倍。那如果他到处去混用一些药物，譬如止痛药滥用啊，安眠药镇定剂滥用啊，那他比例也相去不远高达19倍。那刚提到的躁郁症呢，则高达15倍那如果有这个海洛因相关的滥用，则高达14倍。那接下来看这个 dysthymia 它意思在过去翻译叫做轻郁症可是我们看起来它其实一点都不轻，相较于所有的人口来讲，它一辈子自杀身亡的风险是一般族群的12倍12倍。那底下依次看到包含说强迫症、恐慌症、思觉失调症、人格疾患他们的这个风险比大概都分布在5到10之间所以其实呢都是值得我们去关注的族群和对象。那在2002年之前世界有一个学者他收集了37个国家的资料去进行研究。那他统整发现那些呢自杀身亡的当中如果曾经有在精神科住院那他生前得到这个诊断是什么那他发现说98%都有诊断，跟一般我们想的不一样98%其实都有所谓的精神科诊断，包含曾经住院的mood disorder， 包含说这个躁郁啊、忧郁啊，大概占20%那物质相关疾患占10%，思觉失调占20%，人格疾患占15%气质性的造成的这个精神疾患占15%。什么叫气质性？譬如说一个人中风，他开始产生忧郁；中风，他开始产生焦虑，这个就叫气质性的精神疾患，15%那其他的这个精神病，譬如说妄想症，大概10%左右，这样就已经占了95%了，那相对来讲，根据这35个国家的荟萃的资料显示，如果那些不曾住过院的社区族群，比例又是怎么样？我们可以看到，mood disorder 占的比重就更高，包含36%，而物质相关疾患呢则高达22%，思觉失调相对在这个区块比例是比较低的，但也高达10%接下来看到是人格疾患，包含说反社会性人格啊、边缘型人格等等，在11.6%。那刚看完了世界研究，那这是我们中心整理，那之前廖世成主任也报告过的，如果我们把台湾的资料做一个统整，2006年到2015年全人口自杀死亡，如果我们只看门急诊，也就是不曾住院过的这些死亡者，他们生前有什么样的健保诊断，那这边有一个字叫 PAF Population Attributable Fraction， 它的意思是说，
如果所有自杀身亡者是100哈，那到底有多少个是这个诊断造成的啦？哈，那第一个看到所谓的精神官能症哈，这包含譬如说焦虑症啊，哈，还是说轻郁症，都在这个族群当中。它呢就贡献了0.24，意味着哈，每100个人当中就有24个是因为精神官能啊，他先前有精神官能症的诊断哈。那如果说我们专门只看忧郁症的话呢，则是0.23，也就是100个人当中有23个哈，生前在健保体系被注记哈，被诊断是忧郁症。接下来看到是情感性精神病哈，白话一点讲哈，主要是躁郁哈这个族群，大概100个人当中有16个哈。那这个307哈，特定症状或症候群哈，之前就是在我们的年会报告的时候哈，说这个到底是什么哈，大家搞不清楚。事实上仔细去查哈，里面大部分的诊断都是失眠哈。相信大家前2天有看台湾的很多媒体报道哈，台湾哦初次被诊断失眠哦，前5大就医的这个科别哈，都不是精神科哈，最多是什么？是中医哈，然后呢还有耳鼻喉科、牙科、加医科等等。那他们是真的就只是失眠吗？很难说哈，因为我们知道，像我自己看门诊也是啊，大部分来哈，他就说最近睡不好。如果我们有良知的哈，然后有良好的学识的，好好去问一下，发现他的失眠其实是次发于他的焦虑症或忧郁症，他不是单纯的所谓的原发性失眠而已哈。所以我们千万不要以为说啊，失眠哈，给他安眠药就好。如果没有好好去调整他的这个社会心理状态，没有适度的给他忧郁治疗，那很可能我们帮他开药哈，只是让他有现成可用的工具去做一些伤害自己的事情。那相对如果是住院呢？住院的话哈，像我们刚刚看到世界的研究资料，非常的类似哈，忧郁症占的比重哈还是多，但是呢已经下降哈，100个人当中只有15位，而情感性精神病呢也多，但是一样是比例下降哈，高达12位哈。那除此之外，还有包含这个提到的肾病啊，哈，就是所谓的洗肾啊、尿毒症的病人，还有思觉失调、精神官能症等等哈。我们可以想象得到哈，精神官能症就是恐慌症、焦虑症啊，哈，或者轻郁症啊，他们确实比较少会去住院啊，哈。但是，一旦他们住院哈，确实也还是相对风险是比较高的哈。好，那我们看刚刚的零零总的资料哈，因为那个都是已经因为自杀而身亡者的资料，我们在台湾哈。这几年没有这样大规模，然后去做这个生前的心理解剖的资料，就用这个自杀通报的人啊，哈，去回推，想说，哎呀，这些真的是对生命哈已经开始想不开的人，他生前到底哈是具有怎么样的议题，以至于他会想要这么做哈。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哈，这是分年龄族群的这个自杀通报资料哈。过去108年哈，就是通报人次最高的呢是15到24岁哈，这个10岁。间距哈，这个族群当中哈，有8000人次哈，其次呢是35到44岁，第三呢则是25到34。但是呢，不管是哪一个族群哈，我们看到哈，我们一样看不同的大都会区，还有看一些所谓的农业县市哈，新北市哈最多人因为什么原因去想不开而有自杀企图，好，就是忧郁倾向、罹患忧郁症或其他精神疾病。高雄市呢，也差不多是这样哈，忧郁倾向、罹患忧郁症。苗栗县呢，也差不多是这样。所以实在来讲哈，在这个部分，台湾的城乡差距是小的哈。基隆市呢，也是类似哦哈。不管是0到14，甚至75以上，大致哈都是以忧郁倾向或罹患忧郁症为主。而在新竹县呢，也大致是这个样子。嘉义市呢，也大致是这样哈。那接下来我们就稍微跳开刚刚所看到一连串的数据，来看一个名词哈，它叫做治疗缺口哈。那这是WHO 在2004年哈，同样它是会诊了世界所有的国家去发布的一个文献哈。治疗的缺口意思是这样：如果有100个人哈，在这个国家得了糖尿病，有50个人不曾因此得到治疗，那它的治疗缺口就是50%哈。所以，如果一个国家它有100个思觉失调症患者，只有10个进入医疗体系，那它的治疗缺口就是90%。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因为各地的这个民情风土的不同哈，譬如说以欧洲哈，它是世界古老文明的发源地之一啦哈，在欧洲来讲哈，当初他们公布资料，其实跟现在相距不远。怎么说？等会我们就会知道哈，思觉失调症一辈子哦不曾就医的很低，只有17.8%哈。但是在美洲呢，很高，
56%，也就是说已经严重到常常有幻觉妄想的人哦，一辈子还会有一个人哦，从来也不曾因此被治疗过哈。那在西太平洋地区呢，譬如说日本哈、韩国、台湾呢，大概思觉失调一辈子不曾被治疗，但是35.9%哈。那在忧郁部分呢，欧洲哈大概有45%的人一辈子哦不曾因此去就医或得到治疗哈。那西太平洋地区大概是48%，也是两个人当中有一个哈一辈子也不曾因此就医。那刚看到所谓的 dysthymia 哈，以前翻译叫轻郁症。西太平洋地区哈，跟欧洲、跟美洲差不多一样，大概就一半哈。那躁郁呢，大概哈也是相近的数字，有一半的人哈一辈子不曾因此而就医。好，那所以呢，在这篇的专业的论文当中哈，WHO 跟我们讲哈，这个身心科或者是这些精神科疾病哈，它的治疗缺口哈普世皆然。如果我们把世界上所有的资料放在一起做比较哈，思觉失调症当中哈，有32%哦，一辈子不曾因此治疗接受治疗哈。那他们去做什么？很可能文化体系就认为他是被邪灵附身啊哈，所以呢，他要去宫庙收收金哈。那一个不够，可能就环台一圈。那如果说这样不够的话，像更古老一点的社会，可能会把他们给圈禁起来哈，甚至用铁链也绑起来，就像我们30年前所看到的一些新闻一样。那在躁郁症或者忧郁症或者轻郁症呢，则大概都是一半的人哈，一辈子不曾因此而去就医求治。而焦虑症或者是强迫症大概也相近哈。那至于论到这个酒精哈，跟我们日常中息息相关，则高达将近80%的人哈，一辈子不曾因此就医哈。那很多人就说，那个欧美啊或许跟我们的民情风土不一样，种族也不一样，资料可能不太可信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同样在亚洲地区的新加坡哈，他们在2012年还有2016年哈，分别有做过2次的抽样调查哈。那新加坡人口组成大概是这样，4个人里面哈，大概就有3个哈是华人，那另外的25%哈有马来人，还有印度人哈。那他们在2012年哈，还有2016年哈，他们做的这个应该说发表的论文大概是这样哈，2010年哈，还有2016年。我们的那个 iPhone 都从这个 iPhone 4进展到 iPhone 7了，但可以看得到，在这6年当中新加坡不是台湾忧郁症它治疗的比例差不多这个不好意思不是治疗的比例，没有治疗的比例了1/4，也就是说100个人当中有75%的人不会去因此去就医哈。那轻郁症呢也差不多，大概是70%上下哈，躁郁症也差不多77%-79%哈，那广泛焦虑相对好一点，大概都是60%多，那强迫症则是80%哈，那酒精的滥用呢这个比重是相对比较有改善的哈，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间隔6年的追踪调查当中唯一有比较多人开始被治疗或者寻求治疗就只有酒精滥用。其实其他的虽然已经过了6年，但其实数据相去不远哈。好，那进一步我们去看那些没有去就医的人当中也就罢了，那些剩下也许20%-30%真正有就医的人，他们在生病之后多久第一次就医哈？忧郁症哈，这边看到哈，这是中位数 median 哈，4年；轻郁症4年哈，双向情绪障碍症就是躁郁症哈，9年。那这个焦虑症6年，强迫症9年哈，如果是酒精滥用则高达13年，也就是说很多人他就算生病也真的就医，但其实已经拖了好几年才去就医了哈。那他们这个研究可贵在于说，他也去问那些被抽到的人说，你真的有这个问题，你为什么没有去就医哈？那他们就回应说，为什么没有去哈？最常见的原因是什么？第一个哈，我觉得这个问题他自己就会消失了哈，所以我不需要帮助。好，那另外也很常见，高达75%哈，我很担心哈，我也没有足够的钱去寻求治疗哈。譬如说，我想去心理治疗，但我够每个礼拜支付那3000元的咨商会谈费吗？哈，那接下来其次哈，高达65%的人哈，有底下这两个回应哈，首先是说，我不知道到哪里去求助哈，也不知道该到底要找什么机构，还是找什么诊所去寻求帮忙哈。然后再来呢，就这个是我们比较熟悉的哈，很多人就觉得我有把握哈，这个问题我可以自己解决了哈。那接下来再往下哈，大概将近50%的人怎么想哈？有将近50%的人想哈，这个问题哈慢慢就会改善了哈。然后呢，也有的人会想说哈，
我很担心哈，如果别人知道我会去求助哈，譬如说去吃药、去做心理治疗，我很担心别人怎么看待我啦哈。比如说他担心被贴标签，然后也有人担心什么？他担心说，哎，如果到医院去寻求帮忙哈，他们会不会不经我的同意就把我给抓起来、关起来治疗哈？哎，所以看得出来哈，传统的社会当中某一些价值观哈，还是在影响着我们。所以呢，这边提到哈，虽然很多这些 common mental disorder 有具有有效的治疗策略，不过受到社会、个人信念、政策还有医疗体制等因素的影响哈，相较譬如说高血压、糖尿病来讲哈，common mental disorder 的治疗缺口举世皆然哈。那简单来讲，这些疾病哈，发病早哈，就医晚，治疗的断层就是缺口大。是造成许多这个 common mental disorder 失能的主因呐，哈。那就我们常见的视觉失调来说，哈，就算相对小，但也高达三分之一的人哦，一辈子不曾因此就医，哈。所以啊，这告诉我们说，哈，治疗高风险群在哪里？事实上，不在医院的精神科，也不在地方诊所的精神科。那台湾的本地研究，哈，透过中心的这些资料分析，告诉我们，哈，大部分他们在哪边出现呢？好，大部分他们出现在医院的非精神科医师，包含说内科、加医科，好等等。那事实上呢，他们在这些自杀身亡者在自杀前一年哈，曾经就医的另外一个大宗的地方哈，是在一般的开业医师啊哈，也就是诊所，真正完全不曾使用健保医疗体系哈，反而相对少数哈，大概只有1成左右。好，所以也就是看到我们这第二个哈选择性策略哈。所以，我们希望说，在各个主要的这个get 哈，譬如说门诊的医师，还是住院病人的这个护理评估哈，可以进行适度的这个守门人的训练，协助我们早期发现那些没有去寻求过帮助的忧郁、躁郁等等的患者哈。然后再来有一个很好用的工具，就是我们的心情温度计哈，它上面有一些量化的分数，可以帮助我们去寻找好的对策。那另外，我们也希望哈，有一些在地化、社区化的组织哈，去进行这样的一个高危险群的筛选哈，还有资源的转介。那另外，我们的心理卫生中心还是安全网，也希望哈，透过层层的网路，把这些危险族群给圈起来哈。那自杀防治守门人哈，主要就是透过一问二应三转介的精神，来给予我们需要求助的对象帮忙哈。那在过去哈，这篇 JAMA 的分析资料也告诉我们哈。基层医师一旦得到这样的一个卫教哈，得到这样的训练，事实上可以很显著的降低那个社区的自杀死亡率，高达22%到73%哈。那在台湾，很可能没有所谓的基层医师，但是每一个诊所的医师，或者在所谓的综合医院当中的加医科、内科等等的医师，其实如果可以受过相关的训练，或者医院有相关的体制去进行督导，那相对来讲，我们的自杀的防治会做得更全面化、更友好的收效。那除了医师，哎，其他我们的专业工作人员难道就没有着力的地方吗？事实上不然哈。我们先来看新北跟高雄的两个资料哈。好，这是2018年自杀通报个案特殊身份足迹哈，我们可以看得到哈，以新北来讲哈，京兆列管个案哦哈，它的这个特殊身份足迹当中哈，有自杀通报的比例哈，相当的高哈，高达15%到20%左右。那除此之外，像这个家暴的加害人、被害人哈，其实也有相当高的比例哈，有被进行自杀通报进入关怀体系哈。那这个状况，不管在都会区，还是在比较偏远的海滨，还是所谓的山区哈，都是这个样子。而高雄市哈呈现的这个状况啊，也是一样。京兆列管个案当中哈，有相当高的自杀企图的比例哈，而家暴的加害人、被害人亦是如此。好，那接下来就看到108年了哈，这告诉我们说，哎，生前有特殊身份别的分析，我们可以看到刚刚其中一部分哈，这个家暴受害人哈占。去年哈，全年的这个自杀身亡者3.4%，而家暴相对人更高，占了5.4%哈。所以这就是我们的心理卫生社工哈，还是我们的这个社会安全网哈，很值得再去着力的地方哈。好，那接下来有人会说，哎呀，我又不是医生，我又不会开药，那我去关心他，帮他做资源转介，这样有效吗？有用吗？哎。WHO 哈，我们知道它的资料都是会诊过以后，专家一致认为没问题哈。大家知道他们就是不同国家常都有不同意见哈，大家有共识其实已经很不容易哈，所以有共识而推出某个文件，代表哈它可信度一定是相当的相对高哈。嘿，如果是文件哈，不是那个谭德赛随便讲讲哈。好，
那这边告诉我们说，忧郁症如果我们给他安慰剂这个安慰剂意味着我1-2个礼拜还是请病人来我的诊间做访视，去做一个诊断还是评估这包含了人文关怀的成分在内。在3到8个月之后有大概1/4的人，他的忧郁就真的好了那如果单纯给药呢譬如说，很多医师只会开药嘛但是开药有帮忙吗？研究告诉我们也有。高达1半的人3到8个月之后，他的症状也得到了缓解Remission 就是说，我们做量表分数他几乎跟一般人如出一辙，没有两样，已经不是忧郁的状况了。那如果我只会做这个认知行为治疗，或者只会做人际关系心理治疗呢？研究告诉我们跟用药有类比的好的效果高达4/8到6/6的人，3到8个月之后他就好了，这是没有吃药会好的。那再来我们看跟体质，就是跟精医关系更高的思觉失调症，这边看的就不是 remission， 这边看的是1年之后复发率如果我真的给他只吃安慰剂，那这个思觉失调症的病人1年之后有高达50%的人会复发。如果我给他吃一个很便宜很有效的一个抗精神病剂这是最早最早被发现的抗精神病剂，药价非常的低，这意味着世界任何国家都可以用很低的经济代价去取得它。1年后复发率是多少？大概只有20%到25%左右。但是有一个更有威力的方式，叫做什么？叫做用药再加上社工去进行家庭的这个介入譬如说教导他的父母教导他兄弟姐妹或子女怎么跟他相处怎么样去避免过度的批评干涉，还是去为难他，自然他的状况也不容易复发。甚至1年复发率有些研究告诉我们只有2%左右好，那我们看过了刚刚的选择性策略，告诉我们说其实有很多危险族群都还没有进入我们的医疗体系那相对如果我们现在把我们的眼界看到所谓的全面性策略，我们又有哪些可以做那目前在自杀防治中心有积极在进行，包含说导致媒体报道然后也致力协助卫福部去推动这个减少致命性自杀方法的可得性那也协同像忧郁症防治协会等等的这些 NGO 组织去去除精神疾病还有自杀的污名效应。那另外其实好的媒体报道事实上也可以促进社会大众心理健康那在各地的心理卫生中心呢，则可以去进行这个心理还有家庭咨询那最后这个自杀相关资讯呢，则是中心持续有在进行的那我们来看其中的一个具体的成效首先我们看一下在2009到2018年每3年我们来画一个自杀死亡地图我们发现2009到2011自杀台湾最高的3个县市是基隆、花莲、台东，接下来3年呢是基隆、宜兰、南投、嘉义，那2015到2017呢只是南投、宜兰、嘉义我们会发现很多都是所谓的农业县市啦因此呢在过去的10年当中中心协同卫福部很积极的在推动农药的管制啦，那好的成效确实也在过去的几年当中陆续的在收割啦我们可以看得到在男性特别是在过去的3年当中使用农药自杀的标准化死亡率非常非常显著的下降女性的部分呢也是有缓步的下降。那如果我们专门只看这个 PARCA 的部分然后用人口学当中的年龄来做区分，我们也可以发现说在老年人口因为 PARCA 而自杀身亡的比例确实也逐年很显著的在下降。那如果我们进一步看看刚所谓的农业县还有非农业县的比较，我们发现这蓝色的农业县在过去的2至3年当中因为使用 PARCA 而自杀的标准化死亡率确实降低的非常的显著。可是就不得不看回这个图这个图告诉我们在过去2年当中使用体液体好比说农药自杀身亡的人数确实已经落到第4个自杀的危险的方法当中但是呢过去的几年当中高楼坠下以及溺水身亡却是逐渐的在上升那相对来讲传统这个上吊还是窒息则也不断在上升当中好，所以挑战很多，我们最后来看一下我们现在还有什么挑战这边因为太多值得我们去关注我只挑其中的一个议题啦好，就是回到我们去年为什么去年的自杀死亡人数比前年少了一个，但是我们
总体的标准化自杀死亡率反而提高呢？原因是这样哈，原因是因为去年哈，在年轻族群这15到24岁人口当中哈，自杀身亡人数是上升的哈。那这会带来比较大的影响，是因为哈，它跟 WHO 的这个标准人口的换算比哈很有关，好，这个 portion 就相对占了比较多的一些比重了。那如果我们去细细看哈，他们如果看危险方式是用什么方式去进行这样的行为哈，那以女性来讲哈，最主要是使用跳楼，哈，高处坠下，其次是上吊。那男性呢，一样哈。最多的是上吊，其次呢是烧炭跟跳楼，烧炭和跳楼是不相上下。而相对其他年龄长一些的族群，可以看到在所谓的这个25到44岁男性的这个烧炭还是上吊的比例，看起来大致还算打平，而女性相对一直处在逐渐的缓步下降当中。而在45到64岁这个族群呢，男性的上吊过去几年慢慢有在上升，但是烧炭还有这个农药自杀比确实有逐渐的在下降，而女性呢则是上吊稍微有一点点在上升哈。那在65岁以上我们很关心的老年人口的族群呢，在过去几年当中，透过政府还有民间机关以及我们的自杀防治中心努力，确实不管是上吊啊，还是这个液体固体主要是农药造成的自杀身亡相对逐年在下降当中哈。好，然后我们就又看回这个图，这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说，哎呀，自家尝试戒毒的患者当中，有很高的比例是这个年轻人。如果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做这个死前的心理病因解剖，如果我们来看他通报的这些个案当中有什么特殊注记，特殊注记当中看起来最多的还是精兆列管，包含说视觉失调啊、躁郁症啊等等。其次呢是所谓绿色这条是家暴被害人哈，那第三呢，则是家暴的加害人哈，那第四呢则是儿少的被害人哈，这四个呢占了去年最主要的四个 portion 哈。那不过相对如果我们放大我们的眼界来看哈，事实上不是只有台湾，在过去几年当中哈，事实上譬如说美国哈，他们在2020年哈，今年哈发表了一篇过去十年左右的一个资料分析哈，他们发现美国的青少年的自杀死亡率哈也逐渐是在上升当中哈。那这个图的意思是这样子哈 ，IR 就是 incident rate， 就是说他自杀尝试发生的这个年发生率啦哈。那底下呢是这个 case fatality rate， 就是说一旦发生它造成死亡的比例是多少。这图告诉我们说年纪越轻它发生单一自杀企图造成的致死率确实是比较低的，这个是10到19。接下来看到最右上这是20到44，那底下呢左边算来第二个是45到64，最右边右下这边则是65到74。我们发现年龄越大他们采取的手段就越激烈，因此致死性就越高。不过相对来讲在这些不同的年龄族群当中，以美国来讲，在那10年当中确实10到19岁这个族群他们的自杀企图很明显的是在上升，也因此虽然他们的采取的方式是相对没有那么致死性高的比例为主，但是总体的加成结果还是造成他们的自杀人数是上升的。然后这边就讲到我个人的一些想法了，那这跟就是过去这两年接触这些自杀数据有关啊。一般我们现在选举很讲这个网络声量哈，那事实上呢，很多影剧业者很在意也是网络声量。107年在我们的公视有一个这个连续的这个短影集叫做《你的孩子不是你的孩子》哈，它的网络如果我们用 Google 搜寻当做网络声量的其中一个表征了哈。10天前高达3亿4千万哈，3亿4千万。它当中有一个叫茉莉的最后一天开头3分钟那个小小的女主角就跳楼自杀哈，然后才开始演她妈妈在找到底怎么了哈，她女儿为什么要这么做哈，有3亿4千万。那5月天大家都耳熟能详哈，他们已经在台湾发光发热20年了。但是他们在 Google 相关的搜寻这个数目有多少只有2860万哈。那接下来提到这周杰伦，大家也很熟嘛哈，也出道20年了哈。好，只有1060万。那说到周杰伦，我们就找一个对应的女性田馥甄911万。那讲到911，我们就来找一下911了哈。911竟然还比周杰伦高哈，这告诉我们
告诉我们什么？团结力量大，这是我们在这边的主因啊，就是说三个人还是打得过一个人啊，不管周杰伦多厉害，田馥甄多么甜，我们还是赢了。好，那现在美国，最近选举很热嘛，这个川普，他的这个网络相关搜寻，我们用 Trump 去搜寻，11亿4千万，但是也有一个很可观的数据，这个汉娜的遗言啊，它是在2017年发布在 Netflix 当中的一个这个算是影剧也是迷你影集，高达11亿9千万哦，这个远比世界上很多的文人名人更要来得高。所以在过去的2、3年当中纽西兰把这个片子应该说把这部迷你影集列作限制级它不准他们未成年人看。那在加拿大，他们甚至禁止中小学去看，或者在学校课堂上讨论这个影集哦。所以这告诉我们说，或许我们自杀防治法有提到说不能散布有碍自杀防治的报道或讯息，但是对这些艺术出版品的戏剧，或许我们不应该去限制艺术创作，但我们还是应该要考虑透过分级制度去减少它潜在的对我们的青少年还是年轻人族群的影响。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心情温度计不知道大家手机有没有下载特别在这个外面风和日丽的午后我们坐在这个有点闷闷的地下一楼更要检测一下它可以帮助我们检测心情，观看测验记录那当中也有很多的心理健康秘籍这是中心所出版的电子书，那最后它也会跟很多地方的心卫资源去做连接那珍爱生命什么人就是刚刚提到1问2应3转介了哈。那这个心情温度计呢，它测的主要是5个哈，这是一个很简单的技法。第一就是问他睡得好不好，第二他会不会紧张，第三会不会容易生气，第四会不会忧郁，第五会不会比不上别人哈。那这5题加起来如果大于等于15分，那强烈推荐我们服务的案主应该要赶快去寻求医疗还是这个咨商的协助。那如果他有一个附加题自杀的想法大于等于2分，那也建议要赶快求助哈。好，那这是在年会的时候呢，我们的廖世仁主任有报告过的一张投影片哈，关系是关键呐哈。那发展并维持一种治疗关系是降低自杀风险的核心要件之一哈。那事实上不只是治疗关系哈，如果我们可以跟我们的家人、跟我们的朋友、跟我们周围相关的人有建立好的一个维系关系，相对的我们这样子环环相扣也会让它的存在自然而然是有意义的。好，以上报告，谢谢大家。